影片弹入弹座设定，来，我们先再播一次哦。比如说影片在这个地方，哦，字母画面。那到这个时间点，这里当它消失了，突然消失，看上面这里，它突然消失哦。哦，这样有点突兀。那我们可以透过这个技巧，在设计师的字母画面点一下，你可以把这个淡化特效打开，弹入弹出都要。所以一开始看不见，有透明到出现，来播一下。哎，有透明到出现。那等一下它消失的时候呢，就由正常到慢慢消失，会比较自然一些，所以这个效果也不错。哎，开始了，消失了，好，所以来，那就请大家试看看。